有人说，供过佛菩萨的贡品吃了没事，供过鬼神的人吃了啊，吃多了会变傻，有这种事情吗？如果一场法会下来，许多贡品没人吃，是否过于浪费？如何处理？如果说你们这个许多贡品没人吃，可以送来给我吃啊！啊，你们都怕变傻了，我不怕。你们不吃才傻，我吃了就不傻，是吧？所以这个东西啊，供完之后，你去闻闻它的味道没有变，那就可以吃。如果它味道变坏了，这个就不卫生，从卫生上去观察。那时间还不长嘛，它不会变坏嘛。如果在夏天很热的时候，有些东西很快，它就味道就变馊了，那个吃了的时候对身体不好。所以你要懂得卫生，问题就解决了。是鬼神不相干，是吧？